基于平安20多年的车险经验，对交通行业的深入洞察，以及在人工智能、区块链、云计算的科技实力，平安积极响应智慧新警务、警保联动、放管服等号召，打造智慧交通一体化管理平台，构建交通调控、管理、服务的最优解决方案，为市民提供全新服务体验。平安智慧交通一体化平台包含一个指挥系统、7个智能管理和1个交通 C 云，一个指挥系统、智慧交通运行监控与可视化指挥系统，基于多个数据库信息进行趋势分析、数据研判、协同指挥，让城市数据服务于指挥决策。7个智能管理服务于城市畅通管理、安全管理、运输管理和服务创新，实现人、车、路、环境的协同发展。依托平安在交通大数据积累、数据分析建模、智能认知识别、云计算等优势技术，构建智慧交通大脑，实现多维交通数据汇聚、大数据分析建模、交通音视频智能识别、5G 物联网设备接入等，为各类智慧交通应用系统提供强力技术中台支撑，有效解决交通行业数据融合难、服务体验不佳等痛点，全面赋能智慧交通。未来，平安智慧交通一体化管理平台将继续精准对接交通行业痛点及难点，实现大交通领域的不断创新与突破。